下面没米粉啊？啊？在蛋糕里头没米粉啊？有。有啊。哎。没米粉就靠蛋啊。是搅好的，是蛋色拉油啊，什么搅好的？大豆油是吧？请问一下，色拉油和大豆油有什么区别？炸的。大豆油有什么区别？就大豆油比色拉油好一点嘛，健康一点嘛，毕竟是那个植物的油嘛，是吧？你看像花生油什么的，比那个色拉油好，对吧？然后像一般餐厅里面用的都是大豆油炒菜，但是花生油要比大豆油好好很多，但是花生油贵，他们一般不用还是花生油。那就这盘就第就第二盘又订满了是吧？是第二盘是那边的店，就是他开了几个呀？蛋糕出炉，哎，还有三个，巧克力的。你直接用那个白色的那个把它切开就可以了，不要用铲的，不是？我们以前就是用这个白色的，谁教你说？那是你以前，那是谁教你用铲的？那是你以前。用个啥教？这样我来了就这样用的。这是鸡翅吗？这是鸡翅，你没想到吧？我就不告诉你，然后你买一个来试一下，你买了我就告诉你是什么口味的。没有口味，加冰淇淋要先给你擦，还是没有那么爽。你态度很不。一点都不端，没什么端的。那为什么只铺一边啊？因为另外一边是原味的。哦。它从中间切开。因为它是原味。知道吧？这儿都出来了，来尝尝看吧。垃圾。我们的名声的，然后是不是？